目标更明确了。哦，这边龙斯哥在近点，好像是走不了了，看有没有机会埋一个，但是被弗兰影直接发现了。嗯，啊，没反应过来就直接被秒了。那相比而言，就在自己的屁股后面。哎呀，这个有点上头，其实。嗯。追过来支援，你有在车上直接移掉，但是妹妹的补枪很及时。 这是一波很明显的葫芦娃式的进攻，嗯，感觉 SMS 在前期有点不太理智，就他从这个围墙方这个打靶房拉出来找别人1v1 battle， 我觉得这个就有一点太上头了。嗯，最近可能看的巅峰对决看的比较多，很上头。<笑> Real hip hop 就是他的出城口，队伍太多了，有点密集，很有可能会选择往大小店这方向去走啊。 挺棒，好，OK， 就大家懂就可以了，对吧？我就不明说了，不然这个一直提就不太好啊。嗯，全息哦，但是圈网歇脚点呢？这个圈我感觉有可能要打架了啊！T1这边炮楼伏击成功，是，直接手起刀落打下来一个，嗯，先拿下一分。小灰灰在最近2周的数据上的提升是很明显的，没错，这个可能和 I7后续的磨合，现在队伍还有一支是 4M， 是的。 他的速度会比 ACG 慢一点，这波 ACG 先出枪，皮克南直接调转车头，但是只剩1滴血了，被 OCDC 打下来了，想开移，但反手打的还是不错的，嗯，连续是放倒了2人啊，那这样对于 Form 来说就直接转守为攻，直接开移 ，Forever 血量也不是很多，还是被马东锡放倒了下来。 一打一，过年的时候马东锡架住了龙族拳，嗯，车直接怼脸上，但是一丝血，吃一颗子弹就会倒。是的，而且现在目前 ACG 两个人是前后八加原点2-6的一发栓狙，是把阿伟的分数给拿下了，还是先来后到啊？哎，是的，这边还在尬住，现在 F 圈很头疼啊，我打不了你，没办法打进攻，扔点摸奖雷试试看呗。 炸倒的话，其实可以直接跟你打了，对吧？我觉得可能要等蓝圈逼过来的时候再扔雷，这样也是一个选择。啊，北边就很难受，北边像 DDT 啊，包括 SMS 啊，其实都是被卡死的，这真的挺难受，没有什么设计好，没有什么好的射击角度。哦，南边 TMA 卡住大白楼，想过点收一波悟空的过路费。 但是没有能够击倒啊！哎，博良拉那个位置很关键。嗯，TMA的活动范围其实非常的窄，博良那个位置会让 TMA 要在而 TMA 反而是选择直接要扎了，扎炮楼，而且效果很差呀。这波过去之后是连续被放倒2个兄弟，主要这个圈密度太高了，炸炮楼一定是会经历这种风险的，感觉很犹豫。他们就是觉得在城内跟 F 圈打不起来，然后一直尬住。 觉得尬着也没意义，然后我再扎，就是我觉得这波就是你提前想好这波到底是打还是扎，是的，要扎的话你就提前走。来一颗雷，直接炸到。而另一边的话 ，FTY 已经是摸到了 TMA 的屁股后面，这3分是直接被 TMA 尽收囊中。嗯，刚才雅痞是一丝血啊，是，所以 Fly 一枪就直接把他放倒，没错。 悟空想在这个阶段把 TMA 卡死在圈外，但其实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 ，RBS 这个时候是肯定是不会放过眼前这块肉的。TMA 主要是过点太长了，是的，而且这过点可以说是被两队架。哦，教练出枪，范范，好像跟你同名是吗？嗯，是的，仿佛在叫自己，就别上头，因为悟空这个位置，他也是要知道蓝圈伤害的。 他得往前走，先用利用投掷物稍微去牵制一下。嗯，小虎已经切了。哎 ，TMA 也会给压力，两人放倒一个。哎，好惨。嗯。RBS 这一波进攻打得还非常不错，一发栓狙，博良没倒。原点，哇，这个距离白老马是直接给范范秒了。看到有人露头啊，博良还是要躲一下。嗯， 这一发栓狙有机会吗？打了一枪身体没打到头部。嗯，我说实话，感觉是连狙的话有可能。嗯，博洋那位置应该站不了这么久。是的，这波开枪差点给兄弟补了。哦，翻。好，
这波十九的一波伊比萨非常漂亮，没错，是快速的解决了战斗，然后与此同时圈是给到了南边，天霸这个防区是占了很大的面积，但这一片是两战士防区啊，是的 ，CDG 这波伊比萨家火力车的效果非常好，是，先进一楼，到位了 ，CDG 已经到位了，是的，而且没有什么人员伤亡，满边进来，哎，零枪能补吗？还是被补掉了，被十九补掉了，是啊，主要是这边的枪线确实顾及不到。RBS 的这一波卡边做的是非常成功，而且这把分数淘汰分数是拿够了，一雷双响，可救，CDG 是直接从炮楼里面拉出来了，是的，打得很主动啊，很细节是封了侧身烟防止天霸抽靶，想把鱼人的分数补掉，哇，这颗雷姆子里。 这个雷是怎么炸到的？他是在围墙外面，但是雷是在里面引爆的。这个余震是给十九炸残了吗？是，但是好像是燃烧瓶了呀。感觉这波有点冒失了啊，泡泡这里。是的。RBS 是有火的，你进去之后被封火了。王骚骚封火，直接把路封住，先把余震分数先补下来。RBS 直接翻窗进来，要找王骚骚，想把这个点给他清掉。木子里还不来吗？ 已经动车了 ，CG 载具的数量其实挺有限的。开车过来被扫了一波，但是小虎远点被小九抽了。哎，收到这个信息之后，王思聪你看很兴奋，看他镜头很兴奋，是，把直接把分数 K 掉，然后但是翻翻拿回来把木子里打了，这波混烟，王思聪出去想要找对方，啊，混烟打掉一个。 想秀身法，但是这波创没跳出去。不换弹，继续打，凭反应，十九干掉了王骚骚。RBS 剩一个人，残血将王骚骚打掉啊，可以救一下教练。没错，哇，14分啊，教练上场确实提供。有机会看到吗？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哇，有两颗雷，可能会补掉啊，没有被小轩一枪带走。<笑>这波是尽力了。 他们那么差的一个位置，然后能苟到前五，所以说开始动了，他唯一的选择就打天霸，但是雷蒙被打下来了，那这波，哇，九少，本来人就不是很多，没错，贴到近点就已经只剩两个，直接主动要打1v1，一个闪，同时闪了，血流拉出来，第一枪没打过。 啊，这波其实应该要等队友了，但是另一侧，堂弟弟在这个大仓就等好了。我看到 DSS 有一些小动作，这还不出来吗 ？DSS 把阵型斩一斩，你防蓄留一个三个人贴位，还是两人抱团？七也被找了，天霸再跳一个信息，那我感觉 DSS 心理负担也已经很小了。 他想顶，还是想主动去清人的，被白了，过点打了一个，堂弟弟要操作起来，想打第二个，但是由于自己血量并不是很多，而且队友就DSS 过来的支援也很快，KRG想抓住这转身，及时的机会过来扔一下道具，往窗口扔，弹两个人，我觉得这个时候二六要过来帮忙了呀，还架吗？这波架的话 ，DSS 倒两个了，菠菜是个三级头 ，KRG 12个淘汰。 但是菠菜后点的架枪，稳稳架住，踢出来被拉过来，被八五七打一了。KRG， 我的天哪！十。